情绪都一直处在是很嗨的，是嗨的，是不是？是嗨。那杨婆婆不会不高兴。杨婆婆不会不高兴，可是她很白目就是了。所以杨婆婆是会打来宾头的那种人吗？对，她打头的机会也很少，她真的很少打过人家头啊。是第一个。所以大家是很尊敬杨婆婆，是不是？会觉得比较尊敬，因为年纪大嘛。凡哥可以打凤哥的头？可以啊，可以。他红得很早。所以凡哥先红还是贺大哥？他出道比我早。杨婆婆可以打嗎？你要出发了吗？可以吗？啊，我打他头啊！啊，他是小孩子，有什么关系？摸摸头，你要找到这点长大，对，没有问题。其实他们三个当中，里面跟杨凡比啊，他们都是算是小老弟的。真的、哦？真的啊！你要知道那个贺一航啊，他第一次参加就是驻唱的时候，就是真的要做歌星驻唱的，那第一个评审的老师就是我。哇！超厉害。那彭佳佳不用说了，他第一次做秀的时候，隔天就是我带他去台中公园那边聊天的，就是他嘛，就是你带我去的，我带他去公园。他讲是真的，因为我不会访问，那杨凡就把我叫去台中公园训了一顿。真的假的？真的真的。凡哥这么好，你说训你一顿还是教你？训完再教。所以你有把同样的训斥交给那个顺哥吗？他们没有机会啊。没有，凡哥直接训斥过我。在二十几年前的一次的周末派，那当时是所有人要整我一个，那我应该是那个被害者，但是因为我可能太鬼灵精怪了，我已经发现他们在整我了，所以我就没有跟着他们一起演，到后来就破梗了，然后他把我叫到旁边骂了一顿，他说你头坏掉，你现在在中间，你就让所有的观众朋友觉得你是一个受害者，你就会很可爱，大家就会同情你，你就有票数了，那你现在把它弄得要重录吗？我就突然间懂了，原来在那边一定要把效果做足，而不是展现你的聪明。所以后来重录吗？再录一次。所以凡哥是会发脾气的哦。没有啦，因为那他说没有。有时候会有这样的一个说法，是因为前一天输钱心情不太好。先录啊。那碰国那一次在台中也是一样，因为前一天的晚上跟我打麻将输了20000多块。顺便就教训他一顿。我一天4000块了，酬劳，然后输2万哦，输28000，哇，很多哎，刚好28000，礼拜天让他领了，又不是我一个人赢的，真的啦，你还记得啊？记太，我永远记得。所以当时对你来讲是很多钱，一个礼拜的酬劳都没了。啊，请问你啊，我是紧张先生，你是紧张先生？对，我是紧张先生。他会不要再看我，你们 focus 在我，我会很紧张，不要再看我，我会很紧张，我会很紧张，我没有压力。什么东西？你在干嘛？怎么样？我会很紧张啊。什么事情？紧张就会很紧张。他现在在演吗？我终于紧张了。你怎么好意思让婆婆帮你弄水箱啊？婆婆高龄80了，还帮你做这种事。而且这个有点坏掉，所以他一次要全部流完了，一次要全部流完。对啊，紧张先生，紧张先生，紧张先生是谁的角色？康康的角色。那现在是你耶？对。你为什么要偷他角色？不是，因为这个角色说要蛮紧一点。你水怎么不停？不是，因为他坏掉了，一次就要把整瓶给流完，就可能流到节目结束还在流。你会不会触电啊？不会不会。没有，我们看你就知道叫你在紧张了。在紧张。你不要再放开说啊，又来了。我好紧张啊，怎么办？我好紧张，怎么办？谁可以救我？可是你这个角色，你这个角色叫明星，如果来了，有用吗？有用。其实这个角色好，你眼睛是不是很难张开？这个角色好玩的地方就是你随便问他问题，反正他都答不出来，然后他就好紧张，好紧张，他就会开始。这个角色比你们都玩很多很多，是不是？对，听说。你们两个人的剧本是你们两个自己想的还是？大部分。然后如果中间不喜欢的是要听谁的？碰狗是属于他是驾驶员，我是那个车长小姐，那全责的娱乐就看着我们两个，看他要开到哪里去，那外面的景色怎么样？碰狗带我去哪里，我就去把那边景色都介绍了一清二楚。可是我看《铁丝运用》的时候，好像常常顺哥要冲出来跳舞，对不对？对，他要主讲，然后主被处罚，
那他飞出去，我要负责拉线拉回来，踩刹车。所以那个处罚是有什么逻辑吗？讲错话，音乐就来了。其实他处罚是，主要是看那个舞群啊，并不是看他，因为总要有身材好一点的出来跳。两个妹妹。对，后来有四个六个都有，后来有朗塞啊，然后狮头会去玩狮尾啊，给他一点福利嘛，也给观众一点福利，身材好一点的。所以等于那些妹妹一冲出去，你就必须要冲出去了。对啊，我在里面是最辛苦的，但是我在里面是最快乐的，乐此不疲。我喜欢演别人。如果说今天我换回本庄坐在这个地方，我就觉得今天要聊什么，好奇怪哦。OK， 不是佛法，就像命测字什么古董的。所以你的心情是跟陈汉典一样哎，他变成本人之后就比较。他有角色，他比较灵活，就人会比较好。变本人之后好像就是比较温一点。你现在是本人？对，我现在本人啊。你现在本人吗？对啊，你看多温。你放弃紧张先生了吗？你讲到紧张先生，我马上就紧张了。好紧张。看起来不紧张啊。你水要很久，我们不要等你。对啊，好紧张。好紧张。好，你慢慢紧张哦。好紧张。我等一下再告诉你。需要老人家帮忙吗？给我帮忙。还在紧张吗？好紧张！哎，对，我好紧张。哇，我们动作好快。你到底要不要紧张啊？已经坏掉了，我只想要流汗，为什么要逼我？为什么？刚刚挤不出汗来是真的紧张吧？真的紧张，因为大家都不接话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在等你啊！场面很干，我现在手还在按，都没有。我们在等你的报名，抓路嘛，对不对？没关系。婆婆，你这一次最近推出了一支 MV， 是以前杨婆婆的舞蹈还是新编的舞蹈？新编的舞蹈。因为以前杨婆婆没有歌，对不对？以前杨婆婆没有歌，对，没有自己的代表歌曲，所以现在这个新的舞蹈有让以前的观众想起来杨婆婆。过去的表演还是他全新的表演，因为看到很多那个网络留言，大概就是会回想到说以前那个演戏的那个杨婆婆。你这样是被杨婆婆被杨板了。对，你到底有哪一个？你确定啊？可是打扮成这样用杨板不是很奇怪？可是有时候你讲话回到杨板了。对你声音有时候不够低沉呢。有时候啊。这样很像反婆婆，很烦的。怪，我跟你讲，我鼻子没有动过。屁嘞！我问一下杨婆婆有没有动过？真的动过了。现在是咕噜有两个人格双重，每个角色都不可以在短剧中间被拆掉假发，对不对？还好啊。可以吗？OK 啊，还 OK 的，再带回去。好爽哦！贺小美，我要哭了啦！你。贺小美，有明星敢拆掉你假发吗？那有什么关系呢？哎呀，所以你在节目中有以前有拆掉过吗？我没有假发，我哪有假发？你是这个啊？我这一顶，就这一顶。贺小美，这个就是这个是这样好一点，这样好。真的吗？好很多，这样好看，这样有公主头哎。所以贺小美是一个内心很复杂的角色哎，是她有一点阴暗面。所以你以前扮贺小美时候会觉得扮女生很不自在吗？其实以前不会，真的不会。就我所有扮女装，到今天最不自在。其实还蛮可爱的。真的，我都没有告诉人家说，其实我裤子并没有脱。喂，因为我很怕冷啊。对啊，而且我有穿安全裤。